小林，我住在社港镇，生来活泼有干劲，人怕出名，猪怕壮。小林我偏偏赚两样：柳叶眉毛，樱桃嘴，前凸后翘大长腿，天生胆大不怕丑，只要是正路都敢走。如今大龄青年多，有人上门找我说：“林姐，你经常外面跑，能不能帮我把对象找？”我一听这感情好，你能主动就更好。结婚是人生大事情，光明正大找媒人，结婚成家笑哈哈。最高兴的是爸妈，不要再犹豫，不要难为情。林姐在社港等你来报名，来报名。走喽，做媒去喽！